记者吴志伟台北报道。选秀节目《中国好声音》最新一季中，除了有熟面孔哈林与程庆、周杰伦担任导师之外，还找来音乐诗人李健及创作才子谢霆锋助阵。黄金阵容一公布就引来高度关注。众导师里，谢霆锋外形酷帅，年纪又最轻，他的加入也令其他三位导师倍感威胁，频频调侃他靠颜值取胜，录影过程只要笑一下，学员就会慢慢往谢霆锋战队过去。哈林笑说，这是很可恶的事情，立刻引来谢霆锋抗议，我今天用了很多招才中一个学员，只靠脸是没有用的了。近年来以美食节目为重的谢霆锋初次加入该节目的导师队伍，坦言十分紧张，录制前是坐转椅，不停询问三朝元老周杰伦椅子有卡住过吗，如果转过来后感觉不妙可以反悔吗。可爱的模样让一旁周杰伦脸上的笑意藏不住。谢霆锋加入中国好声音导师行列。翻摄自微博，谢霆锋加入中国好声音导师行列。翻摄自微博，新一季中国好声音由左启、李健、庾澄庆、周杰伦、谢霆锋担任导师。翻摄自微博，